性的力量制止了那股力量，使他们转而抓对方的下体。然后呢，再去找贝鸟安慰他一下。接下来呢，当然还有幽出跟小阎王哦，不要忘记还有黄泉跟黑夜版，电影版黑夜，对对对。最后再来一个妖狐灵魂出窍自攻自受。其实我笔下的战马是我们班战马组才考的啊，因为我是不行。那我现在在那个邮局那边租了一个信箱，这样就可以处理我的同人志图版，当然也可以买别人的同人志，然后就不会被我爸妈发现。虽然说地点离我家有点远，在台北有点远。